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观自在菩萨心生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生离死，色不异空，空不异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阿弥陀佛，因为我们难得有机会，特别在噶谦仁波切的加持之下，我们来聚会。那早上各位听了这一堂课，这是一种实修，叫串习。因为仁波切人年纪大，所以一辈子这种思想修行已经成为他自然的语言。那当然我认为这是我们欠缺的，所以站在我们汉传佛教，大家努力放生，努力烟供，努力办法会，努力找很多人，觉得很有意思啊。但是呢，碰到问题却超越不了啊，也就是说我们还有强烈的我执等等。当然一个人要成佛，他一定要证悟，就像常常讲，听闻感受，听闻以后要去经验啊，所以才能够了悟证悟这个空性的意义在哪里。那简单的反过来说，会烦恼就是没空性啊，
那为什么会烦恼？因为有我执，那这法执两种执着。那这里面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很好的判断，无论你在做什么事情，当你起烦恼，那你就错了。不管什么事情，生老病死啊，被开除了，今天有人拿着枪抵着你的头叫你去吃肉了，然后你会起烦恼，那就错了。因为吃肉还小事呢，你起烦恼又大事了啊，因为吃肉不是你主动的，所以别人找你麻烦也不是你主动的，但是你内心就随时准备起烦恼。就像说这个墙壁不找我们麻烦，但是你不喜欢它这个颜色啊，或怎么样，那你自己就起烦恼了。所以当然能够有空性，然后才真正叫发菩提心啊。那当然发菩提心在藏传佛教的理论一开始叫愿菩提心，哦，我愿意成佛，因为我看了地藏经嘛，啊，很好。那你就要去实践，叫行菩提心啊。那可能按照华严经啊，很多菩萨戒的戒本，六度波罗蜜，那最后你才可以达到证悟的，我们叫圣意的菩提心。我们汉传佛教叫明心菩提，就是你已经有这个明空，早上所提的这个专业名字的这种状态的菩提心，那个时候才真正在行菩萨道。就像地藏菩萨啊，示现成菩萨，让他真正的在行菩萨道。那当然这种要求非常好，就是说既然我们要真正受菩萨戒发菩提心，那你要找到最殊胜圆满的菩提心。但是为了如此，所以你要开始修慈悲心。不过各位今天听仁波切说强调了非常多的几次的叫慈无量心啊。那仁波切本身实践的很好，各位可以看得出来，因为只要他看到我们，他就笑啊，他就不分大大小小啊，给你问讯啊，啊，给你牵手啊。当然，很多信徒来跟我说：“哎，仁波切对我很好。”我说：“没有，他对每个都一样，不是对你这样而已哦。”所以，因为他这个是无量，因为他既然强调了，他有在做啊。所以在这一点，各位可能没有在做。所以现在开始，假设就是说仁波切说他只要看你一眼，那你就要开始笑，这样了解吗？啊，你要开始培养这样啊，因为特别我像我，各位都知道，很多人在机场都认识我，很多出家人，我第一个就一定笑，因为我知道我都不笑，那个叫臭普眼那个法师，那他就造口业了。但是我发觉我旁边的法师很少笑，与我无关。啊，所以我都会这一点，各位你要开始修，就刚刚早上讲了，来做生熟恶众，出家也好，在家菩萨也好，在道场里面，我们是要来把奉献身口意的给三宝。那首先我们叫修慈心，那这个慈心早上有强调了，一切众生都是真实我们的父母，几乎很少人。也不会很少有人看到父母不打招呼了，对不对？不微笑，不赶快过去的，除非是恨婆婆的媳妇，对不对？啊，所以那当然是一个不好的状态。但是如果在我们道场，他书拿多也好，不拿书也好，他吵吵闹闹也好，你还是要用微笑。啊，爸爸失智症嘛，对不对？失智症你要对他回，他在那边大小便。你要对他微笑，因为你如果不修这个慈无量心呢，用这个对跟错的尺来衡量对方的时候啊，那你内心又烦恼了，又痛苦了啊。所以当然在这一点，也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要行菩萨道，然后我们要去服务众生，
并不是因为我们无聊才来出家，或是因为家里没事所以我来做义工。那今天在这边说，并不是跟各位说，而是说我们各自回到我们的道场，我们应该把仁波切的，既然各位来听法了，我认为任何一个世间的老师讲了一个钟头的话，里面一定有五分钟可以拿来用，这样就好了啊。那这一点你要抓住，也就是说，就像我很欣赏仁波切讲话，他可以眼睛闭起来一直说，这个就是我师父讲叫自信流露，因为这个法在他心里面了。对他来讲，他跟法合为一体了，他不用看的东西讲这样啊，所以。而且他是在禅修的阶段这样讲，因为这是禅修班嘛。有仁波切的强项可能就是禅修啊，所以特别是无量心的观修啊，这是他的特色。就像我想，每一期的善知识，他在不一样的因缘会示现不一样的教法。就像达摩祖师，他示现的是不立文字，以心传心。但是那很多人问说，为什么达摩祖师不办老人院啊？你不能问这个问题啊！你不能，因为说我办老人院的时候，我看不起他不办老人院，因为在那个因缘时期，他必须用什么法啊？因为那时候中国已经到处都在做善事了，皇帝带头，对不对？善业没问题啊，这些盖寺庙供养出家人没问题，但是呢，缺乏了一个空性的认识。啊，所以达摩祖师这样示现，包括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代，他也没有办老人院啊。但是在那个时代，他必须把所谓的教法、四圣谛、八正道这些教法留下来啊，而不是说，他为什么不圆满？那事实上，我也认为佛陀从没有间断的在轮回，在不一样的时间。去示现，这个叫对治法。所以这一次我特别请各位来，因为我发觉我们大家欠缺这个所谓的一种慈心悲心菩提心，带入进入圣观空性的这个修行的实修啊。那而且我们欠缺一个仁波切的微笑亲切，这样啊。这样去对待别人。那当然，那有人跟我说仁波切有其他人没有，你太挑剔了，你学有的就好了啊，你要找别人问题的话，那就太痛苦了啊。所以也就是说，我们每个人，我们这个团体还算年轻的团体吧啊，然后我们有这么多中心，哪怕在世界各地，那当然各位也看得到，我们故意很努力的在世界各地一直跑。那希望每个人都能够去承担这个责任啊！我想这也是我们修行来，是各位愿意来佛教帮忙的目的。我们不是在个人的成功，而是希望在佛教里面能够起一个加分的而没有负面的作用。但是所有的问题都在自己身上，因为我们还有烦恼。那为了要消除这个烦恼，那各位一定要真实的去修利他的慈心悲心，发起利他的菩提心，然后让它成为我们的呼吸啊，保持这样的状态，以这个为前行，然后呢又能够保持正知正念的思维啊，这种理解空性啊，所以慢慢我们也会达到一个接近空性的状态。那以接近空性的状态呢，能够真正的去快乐的去慈悲，而不是有压力的去慈悲，那个都是叫大慈大悲啊。大慈大悲是在证的空性以后，像观音菩萨叫大慈大悲。所以大悲咒里面刚好告诉我们，你要大慈大悲，那你要存十种心，叫观音十心，各位都会背了。在大悲咒的前行，大慈悲心、平等心、无畏心、空观心，到最后的第四个无上菩提心啊。那各位要把这个
希望达到这样去帮助别人啊。那在这一点可能要有一点时间，我想下午等一下仁波切会教各位一些禅修，然后也留一半的时间问问题，但是问题最好不要脱离这个主题啊。所以这一次问的问题都不脱离仁波切讲法或带我们禅修的内容啊。来，就是说你因为你要去实践，你不知道怎么去实践真正的慈心，但是事实上答案告诉我们，把众生都当作即是亲父母一样，而且他们都被烦恼所卡住，所以我们一定要很关心他们，对他们申请那种弥勒菩萨的慈的无量，就是无条件的、无分别的、不退转的。那你要去修哦，你不能说师父反正我这个人就不喜欢笑，你怎么叫我做呢？我这生气第一，笑最后啊，谁谁量第一这样啊？所以这些都是你的习气，你要改啊。那我想，所谓闭关啊，或者禅修，它是一种生死。关的意思就隔绝外缘。所以我早上来听说，我们此地的会长非常热忱，定得非常严格，这个好。平常各位跟我在一起太好混了，所以这一点，我想这个佛教都有它很好的因缘。一切都是一个很好的助缘啊，也可以让我们学习到该严谨的时候要严谨啊，该轻松的时候轻松啊，这是我们轻松惯的人。那你要给自己定好这种功课。所以比如说我们刚刚讲慈无量心，那各位你就要练习了，在你们房间这几个人大家讲好，眼睛看到你就要笑啊，眼睛看到你就要笑，就像我们看 baby 一样，对不对？我们这种做过父母的人，小孩看我们，我们就想要抱他了，对不对？就想要给他微笑，因为我爱他。特别我跟各位一样有父母，我父母眼睛看我，我就要笑了。父母对我笑，他没笑我也要笑，因为我要逗他笑。那我讲的无量，就是大家都有这个经验，然后去对待。但是又讲回来。冤亲平等，他做错你还是要跟他讲，你不能威胁别人，所以我必须对我过去威胁过你跟你抱歉，但是我听了这个法以后我就不会这么做了啊，因为这个叫实修。所以当然大乘里面所有的教法都是我们的戒律，就是说你要不要实践啊，实修。当然帮助实修最好的方法是观修，观修是在你内心里面去练习，练习观修慈无量心，就是我对每个人都要微笑拥抱他，对他很好，关心他，一直一直练习到你的相由心生，产生了实际的行动。但是不能漠不关心啊，所以你就要开始去练习。所以当然了，如果是我会叫好，现在开始实修慈无量心。我眼睛看着各位，你不能不笑，你就是要一直笑就对了。啊，我中头彩了，就是那个样子。啊，这下我发了，哇，这下你已经你成佛了，你还不笑？啊，你妈妈本来在生病，现在好起来，你那种心情很好，因为你必须有你的相去修，你的心变成你那种相，给人家那种快乐。没有压力，当然每个人有每个人的个性，事情一来的就是压力，然后就是皱眉，然后就是开始睡不着，开始什么事情都来了。所以理论上我认为藏传佛教的祖师大德就把三藏十二部的理论都把它整理成一个浓缩的次第，大概就跑不了这个次第啊。但是也这样有好处也有缺点，好处是经重点，那坏处是那所有人都卡在这里面，所以对于广大的经藏就不深入了，因为他就在这一条路上面走而已啊，而且给自己一个很大的压力，就是说一生成佛，大家都来拼吧
啊，好像你没有达到圣意体空性大手印到圆满，可能在学院里面会输人家。这一点当然我们也可以，但是我们汉人可能不太，因为我们面对的是社会大众啊，社会大众，所以前行叫世俗体的菩提心对我们更重要。但是我们可以带信徒走路世俗菩提心，每天去做三四礼拜供养七字供普贤十大愿，但是我们自己不能停在这个阶段啊，我们自己必须要有这种空性圣意的菩提心，这种平静啊。但是只是因为众生父母是这样嘛，对不对？现在爸爸妈妈连吃素都还没有，你不能跟他谈这个，要谈放生，谈戒杀，先谈这个，对对方是如此。所以对自己不能说对不起，我要修这个，不要跟我讲话，我要闭关啊。那你又舍弃了众生，那又违背了慈悲心啊。所以我想观修跟实修对我们汉传跟藏传解释不一样啊。我们的实修是面对群众，面对群众啊，同理大众，一切无碍。但是我们理论不扎实，因为我们浩瀚的经典有时候你抓不到重点。然后呢，藏传佛教的祖师把这些重点啊，中国八大师、阿提峡尊者、甘波巴大师、莲花生大师，都是这个道次第，大概不太会离开这简单的次第啊。所以，但是问题是，你要把它拿来用啊，你要拿来用。而且仁波切这方面表达的非常好，实修啊。我敢讲并不是说他私底下是一个天天笑的人，但是他面对到别人他就可以表现非常亲切关心啊，然后私底下他蛮严谨的啊。所以但是这是他已经习惯了，所以会很多人愿意亲近他啊。也可以说以现在最容易亲近的善知识，而且各位都听我讲过，事实上我认为也很多善知识认为他就是吉田颂弘尊者的圆满的转世。所以这个意思就是你就直接接触到这位证入空性圆满的祖师了。所以当然在这一点那你要把握这个机会，把他的人性上以及他的教法的精髓入你的心，那你要重复再重复。但如果说我们有更多的时间的话，我会怎么做你知道吗？三日法师刚刚仁波切早上讲了，请你用15分钟描述一下，这样你会讲，你不要说等一下我看一下书，对啊。所以各位你不做笔记可以，但是你要背下来，你背不下来你要做笔记，你不要把它听完就算了啊。然后如果你叫我讲的严谨，下回你就不能参加了。为什么？因为你不想这么做，只想做一个汤匙，那就没意义，吸收不了营养啊。所以就要认真，然后一下课少讲话。所以各位你们很多人说一件，不要讲这边的教法以外的事情啊，就是说要么你就很认真要谈就是谈，他们说尽量不要讲话。那一点他刚刚讲什么我那个地方没记清楚啊。所以就像早上我听到理解的空性，感受的空性，我听到了理解，但感受的空性我好像没听清楚啊。但是感受的空性是还不是就近，一定后面还有一个圣意的空性，体证的空性，没有你这个找不到理由再问就好。但是我一定要去了解，然后呢，因为要去证道，希望自己要发愿去证道啊，因为这些都是成佛的资粮，所有都是成佛的资粮。所以，当然所谓世俗的菩提心，这个前行慈心悲心菩提心，这个叫三殊胜，这个就是前行啊。正行是空性，结行回向。那藏传佛教这些次第很好，那你拿来用，
然后加上这些观修，特别一开始讲的这种就是所谓心绪要达到无分别的状态，一体的状态，这是佛教的重点啊。因为我们现在还有分别，这个对我喜欢这个不喜欢这个，这个都没法达到心绪的平等。那早上还有一句话的三藏，所有的三藏经典都是在对治我们的我执烦恼，这一句话你要根本。那我们的我执烦恼根本就是我们的无明愚痴啊，但是众生都为了这个在受苦。所以当然各位要抓一个自己的这些重点，然后一直用在自己。所谓禅修就是重复习惯在没有我执的状态。所以就像地藏菩萨的恒河沙定，那是一种慈悲观修，了解众生的苦，所有众生的苦我怎么去帮助他啊，所以而升起这种时时刻刻利他的心，当然这也是进入空性最好的方法，快速的方法。那只能说我们虽然大家在忙于这些事项的很多事情，但是这个不能忘记。如果忘记了，然后我们就用自己的想法来解释佛法，或是做佛教的事，做出自己的个性来了。也变成说每一个中心每一个道场好像都有他人的个性在这里面，这个就比较痛苦了啊！我们要舍弃人入这个法，而不能把人的个性习性带入这个法啊，那这个会就输掉了啊！所以特别利他的过程一定要断除这个习性个性。所以当然在这一点我们也会把今天我们这位堪布多杰堪布很专业的很仔细的翻译的非常好啊，这个各位你要学哦。那已经翻译好了，你又如何去讲给像各位法师你们不一样的中心，千万不要说反正我就是负责唱，我负责念，我负责带，但是这个也不是负责任。因为我觉得你听了这个法，不分在家出家，你就有责任把这个法带给所有的你认识的不分在家出家的人。不是，不能说我不讲啊，也不能说我不懂，因为这是一个理论上我听到的很好，我们一起来共修这样啊。但是你要把这个带给他们，为了带给他们，那当然你要去录影带调出来，要从头整理一次，然后这样就传这个藏传佛教好就好在这边，它叫复讲。你听三知识讲了灌顶，那你就有资格复讲，而且你也要复讲，就一个一个传下去。那我们汉人就比较不那么强调，因为每一位法师可以用他个人的特色善巧方便去接引众生，最后达到一样的目标，那当然可以啊。但是我认为两套都要，因为我们事情做久了讲久了，就像各位早上这样听啊，你如果认真听那里面的法，太好了太好了。那这是你平常也听不到我说，我也不会讲这么深啊，但是这些你要把它吸收下来，因为你重复多一点多一点啊，再加上我们平常的喜欢做甘露施食、烟供啊、放生啊，也把这个法给带进去了啊，带着信徒修福报的同时，我们也要给信徒这种法。那这个法就有压力，既然我教人家修持无量心，那你自己怎么不持呢？啊，你要给自己压力。